나래를 대유니래 자래를 나래를 선도래.那个生态林和经济林的话，都是当地老百姓在我们这边那个劳务，主要目的是带动老百姓征收致富。群众的反馈的话还是比较好的，就说是不用到外面去做这个劳务，可以在自己的家门口就解决了他们的就业问题。